我一定可以成为他一个人的超人。 那年夏天，我爱上了世界上最美丽的女孩。你喜欢勇敢的男生哦。每个女生都喜欢勇敢的男生啊。从现在开始，绝对不会让眼泪掉下来。他谁？是我的男朋友。你是音波侠，叫我好不好？ 就算你打赢全网，我也绝对不可能跟你在一起。但我就是喜欢你嘛！星星，嫁给我好不好？对呀、啊，我什么都没办法跟你男朋友比。再见，谢谢感谢，再见。我没有你同情我，我也没有你跟我在一起，我什么都没有跟你要，什么都没有跟你要。 我长大以后成为宇宙无敌超级勇敢的男生，你就嫁给我，好不好？好啊！为了你，我要最勇敢。